好，我叫 Steven， 来自加拿大。我的中文名字叫唐敖家，唐朝的唐，李敖的敖，王字旁加上加拿大的家。我2008年8月出生在加拿大，那时北京正在举办2008年奥运会，所以就起了奥运会加拿大的谐音敖家，是不是很有纪念意义呢？后来我就回到北京生活了几年，从小就非常喜欢音乐和体育运动，我经常在水立方游泳，在奥体中心踢足球，还在鸟巢看过汪峰的演唱会。2022年，北京将举办第24届冬奥会，我非常想回去做一名志愿者，为中国的体育事业贡献一份力量。